义和团运动的混乱根源不在义和团本身，而在于满清统治阶层深入骨髓的腐烂。经历过太平天国开始的几十年的战乱，在全世界面前搞得灰头土脸的满清政府威望几乎荡然无存。汉人军头老一辈集体去世，使其最大化石人突然变成了青壮猛男袁世凯。袁世凯被历史猛地推了一把，站在了时代的最前线。为了安抚洋人，让洋大人息怒，慈禧下令剿灭义和团，干掉自己操作不当的工具人，并让李鸿章和奕匡为群权大臣跟各国谈判。慈禧过河拆桥，当初叫义和团打洋人时，给发了精米20000担、银100000两，叫人家小甜甜。现在为了讨好洋人，对义和团赶尽杀绝，又叫人家牛夫人。义和团被清军和洋人迅速扫荡干净。义和团各路首领中，朱红灯、曹福田被清军处死，张德成战败后被民众砍成肉泥，红灯照林黑儿被清军送给瓦德西，洋人将其处死后做成标本拉回西方展览用，义和团就这样从历史中被抹除。对于这段悲惨的历史，我们用一句话就可以解释：一个失去民心的政府，一个威望扫地的政府，一个缺乏向心力的政府，一个试图愚弄民众、只擅长玩弄权术而不通历史进程的政府。当他试图指挥群众运动时，只会被群众运动所反噬。义和团运动的混乱根源不在义和团本身，而在于满清统治阶层深入骨髓的腐烂。当然了，光杀义和团洋人还不解气，还得杀主战派大臣。慈禧举双手赞成，来来来，只要不杀老娘，杀谁都可以。1901年2月，慈禧令亲义和团或主战派庄亲王载勋、赵书翘英年自尽，将御贤正法逃命途中病死的刚毅开棺戮尸，军机大臣启咎和徐桐的儿子徐成玉在北京处决，前后共杀了174个主战的大臣，倒是保住了端郡王载一父子两位祸害，说是流放伊犁，实际上让其流亡于西安，住在蒙古阿拉善王家。又将反对义和团或主和派徐景成等人平反昭雪，加上给了杨大人4.5亿两白银赔款，总算让洋人消了气，准许慈禧回北京。这就是慈禧著名的量中华之国力，结与国之欢心。1902年1月8日，满足了列强要求的慈禧终于重回北京。这里有一个问题，为什么列强不趁机瓜分了中国，而让清廷又苟活了下去？其实法俄两国是想以长江为界瓜分中国的，但英国害怕法俄做大，坚决不让。英国联合日本、德国一起反对法俄的计划，最终达成了要钱不要土地的基本框架。不过就算法俄瓜分方案通过，我个人相信也是搞不成的。前面一直说此时的大清朝是三股势力，满清贵族、洋人殖民者、汉人武装并立。满人和洋人在北京闹得不可开交时，汉人武装在干什么呢？汉人武装们在忙着搞东南互保呢。经历过太平天国、鸦片战争、捻军、白莲教、洋务运动、甲午战争、戊戌变法、庚子国乱一顿收拾的满清王朝，在1900年时，实际能直接控制的土地只有山西、陕西、青海、甘肃、直隶南部，东南各省渐渐落入汉人武装手里，其他各省与洋人交错统治。经历过从太平天国开始的几十年的战乱，在全世界面前搞得灰头土脸的满清政府威望几乎荡然无存。1900年左右的汉人实权大臣实际已经十分看不起满清贵族，看看这些 low 货把国家搞成这样，不能再跟他们一起玩了。刚闹义和团时，列强怕影响到他们赚钱，找到东南各割据大臣都熟悉的盛宣怀，由他出面找到各位大佬一起商定保护列强们的权益，大佬们点了头，所以混乱只在北方，渗透不进东南。6月21日，慈禧发布宣战诏书后，控制邮政电报的盛宣怀根本不买慈禧的账，并没有向下级发送电文。李鸿章直接回电朝廷说这是乱命，两广不能奉诏。张之洞更狠，说要吓一吓这个老寡妇，上折子说臣坐拥东南死不奉诏，意思是北京那老太婆疯了，我们自己玩吧。东南各省督府纷纷点赞，湖广总督张之洞还建议要是北京不保，就推举李鸿章出任总统主持大局。各封疆大吏不仅不听中央命令，还在26日搞了个东南保护约款。湖广总督张之洞、两广总督李鸿章、两江总督刘坤一、闽浙总督许应奎、山东巡抚袁世凯、安徽巡抚王之春、浙江巡抚刘树堂、广东巡抚德寿都支持东南互保，这跟宣布独立已经没什么区别了。可见清政府在地方大员面前早就颜面无存，就不用跟中央打招呼，自行决定外交与财政事宜，连清政府后面也被迫同意了这种说法。
这般大逆不道要诛九族的行为，慈禧后来是怎么处理的呢？慈禧惹不起他们，事后只能说表扬他们老臣谋国，西游尊奉谕旨，不欲失和之意。当地方公然反对中央命令，中央事后还要表扬他们时，只能说明在当时中央已经没什么号召力了。那为什么此时东南各省不干脆直接宣布独立呢？其实大家是想独立的，但是时机还未成熟。事物的推进总是内因和外因两种力量的结合，此时清廷虽然拉垮，国家没有了向心力，但200多年的满清余威以及慈禧残弱的掌控力还在，民众还习惯有一个皇帝坐在台上，尤其是革命的思想需要缓缓深入人心，封建的余毒需要慢慢动摇摧毁，这个任务体制内的人无法搞定，就非得体制外的孙中山、黄兴在外围来完成了。孙中山26岁在澳门行医时，慢慢形成了自己的早期政见，28岁写8000字长文给李鸿章，建议变法改革，但李鸿章懒得见他。11年后，1905年，孙中山思想逐渐成熟，在东京成立同盟会，提出了三民主义，分别是民族、民权、民生。第一个所说的民族，就是要打倒满清专制和列强侵略，承认民族自治权。孙中山政治纲领16字，驱除鞑虏，恢复中华，创立民国，平均地权。第一个提到的也是推翻满清统治。在这之后，孙中山领导的革命志士对腐朽的清王朝发起疯狂冲塔。从1906年起，黄冈起义、七女湖起义、镇南关起义、广州新军起义、黄花岗起义等等，一大批仁人志士以自己性命为代价，不断从外围冲击清王朝。确切地说，外围的武力伤害并不高，但是拿命宣传的革命思想因此广为流传。民众开始意识到大家需要一个怎样的政府，意识到满清的统治是非正义的。满清统治的意识形态领域被孙中山等人冲击得七零八落，尤其是满清最后一次军事上的努力，编练新军，因为吸收了大批受革命党影响的年轻人，掘了自己的坟墓。而汉人实权派则从内部瓦解清廷，剥夺满清武装力量，满清是在内外两股力量的夹击下才终于倒台。慈禧从西安回来后，因为庚子国乱冲击太大，也好好反思了好一阵子，觉得这日子不能这么过了，再这样搞满清肯定完蛋，遂决定开始搞新政。到1905年，清政府搞了30多项改革，主要集中在政治、经济、军事、教育四大类。经济方面，放松了对私营企业的法律限制，奖励实业，放宽人员流动，使人口大量流向城市。政治方面，废除了酷刑，停止卖官。教育方面，废除了科举，办新式学堂，去日本留学的学生从1903年的1300人猛增到1906年的12000人，但这些人在日本学的都是新思想，全跑革命党那去了。军事方面，开始练新军，想再打造一支满清控制的现代军队。也就在这段时间，汉人诸侯开始纷纷辞世。1901年11月，78岁的李鸿章去世。1902年10月，72岁的刘坤一去世。1903年7月，71岁的许应魁去世。张之洞和盛宣怀年轻一些，一个活到1909年10月，一个活到1916年4月，都是72岁去世。汉人军头老一辈集体去世，使其最大化石人突然变成了青壮猛男袁世凯。袁世凯被历史猛地推了一把，站在了时代的最前线。李鸿章去世后，42岁的袁世凯继承了直隶总督兼北洋大臣，在当时堪称奇迹。而且这时候袁世凯已经在天津的小站练了6年新军。小站是天津的一处小镇，原叫新农镇，淮军曾在这里驻兵20多年。最早带队练新兵的是李鸿章老部下淮系官僚胡玉芬，军队以淮军残部为基础，招募新军人组成，各级军官都是原淮军将领，原名叫定武军。后来胡玉芬调任平汉铁路督办，袁世凯在1895年底接手了这支部队。汉人大元过去所依仗的军事实力分别是湘军、淮军。湘军是曾国藩自愿撤的，前面说过淮军出自湘军，后期在各种战争中被打残，战斗力日渐衰弱，不堪重用，主力都去驻防大运河，成了二线部队。新军又出自淮军，所以汉人军头的势力依次是湘军、淮军、北洋新军，而代表人物依次传承则是曾国藩、李鸿章、袁世凯。袁世凯能接手这支军队，是因为他脑子特别活，能来事。从朝鲜退回来后，一直在北京活动，请人写了一部兵书，用自己名字发表，把个人 IP 包装成了军事博主，还到处艾特各路大员求转发，造成舆论影响。天津缺人时，才得荣禄李鸿藻、翁同龢保荐去上的班。接手这支军队后，袁世凯按德国营制操练，用德国军官教习，又聘请了徐世昌、唐绍仪等人加入，挑选兵员也十分严格，买的又是西洋先进武器，
成为当时清政府最优秀的一支军队。这支被清廷寄予厚望的新军，到后面发展到北洋六镇时，五年间军费曾占全国所有军费的70%。但袁世凯却把这支军队培养成了自己的私人武装。袁世凯给所有军官高薪，一个炮兵统带月薪150两，办公费200两；步兵统带月薪100两，办公费300两；马队及工程营统带月薪100两，办公费200两。一个长官的月收入是普通家庭收入的15到20倍。袁世凯还故意纵容军官虚报长夫人头吃空饷，睁只眼闭只眼，大家对他感激涕零，死心塌地。当时军队里流传着这句话：袁公宝是北洋军的衣食父母，有了袁公宝就不怕没有升官发财的机会。民国时前面十几年打得昏天暗地的那一波北洋军阀，段祺瑞、冯国璋、曹锟等人全部是从小战袁世凯手里头起家的，后期的4个总统、9个总理也全是袁世凯培养出来的。袁世凯一死，没人镇得住他们，这些小弟就各建门派，各搞各的自投。在小战练兵6年后，李鸿章去世，袁世凯接手了李鸿章的政治资源，这时他已经在朝着军政寡头的方向发展了。清廷一看，好家伙，再不管管就要养出个比曾国藩、李鸿章还要头疼的汉军寡头出来，这可怎么办？慈禧当然是知道各中厉害的，当初养出个湘军头头曾国藩、淮军头头李鸿章，重创过满清的军权和财权，好不容易将这两个寡头熬死，他们的军队也散的散，残的残，现在这一幕眼看又要重新上演，必须马上制止。此时满人贵族大多是些酒囊饭袋，成天提笼遛鸟，沉迷于吃喝嫖赌抽，但镶白旗出了个不错的后生叫铁良，既忠心又冷静，说话直来直往，办事一点都不油腻，精明强悍。慈禧判断他会成为下一个荣禄，着重培养，用他去摧毁汉人势力的财权与军权。他受够了汉人军头们在东南互保事件的表现，慈禧要挖断汉人大佬们的根基，绝不能容忍这样的事情再一次发生。1904年，铁良奉命南下进攻汉人大佬的总基地，慈禧在中央跟其打配合，一一敲掉了东南各省汉人头头的钱袋子。铁良先去江苏查江南制造局的账，两江总督魏光道刚想出手制止，慈禧急令将他调任闽浙总督。趁两江群龙无首，铁良对盘踞在江苏40年的湘军旧部进行了大整顿，听话的平调，不听话的弄死，没毛病的全部辞退，收回了江苏的财权。接着铁良又直奔武汉，湖广总督张之洞见他杀气腾腾而来，不敢招惹，双方讨价还价，交出了一部分财权和军权。其他督府见老大都怂了，也都勉为其难配合铁良上交财权。问题来了，从曾国藩时代一直被汉人牢牢控制的东南，怎么就这么不堪一击呢？其实主要还是李鸿章、刘坤一、许应奎这些大佬集体离世造成的，而袁世凯此时还不够强大。1906年，慈禧命铁良夺取了袁世凯的兵权，统帅北洋六镇中的第一、三、五、六镇。而这4个镇原本是袁世凯手下凤山、段祺瑞、张怀之、吴士珍的地盘。袁世凯第二年也被叫到北京来担任军机大臣兼外务部尚书，明升暗降，失去了对新军的指挥权，汉人势力被逼到了角落，满人与汉人从曾国藩时代一直维持着的平衡正式被打破，两边从此开始撕破脸。就在两路人马焦灼时刻，慈禧死了。1908年11月，统治大清半个世纪的慈禧终于死了，年73岁。临死前一天，慈禧为了防止光绪上位算他旧账，还提前用砒霜毒死了光绪。光绪被毒死的证据来源于2008年对他生前一缕头发的化验，发现有超量的砷残留，也来源于御医屈桂廷诊治光绪帝秘籍里可疑的记录。大部分史学家都倾向于认为是慈禧下的毒，他具有充分的作案动机。在这里我想简单的给慈禧做一个人生总结，他是一个坚守满清贵族阶层利益的人，他懂权谋有手段，历经几朝还能平衡各股势力，维持大清这间破屋子不坍塌。甲午战争戊戌变法的失败不都算是他一个人的责任，但为了维护满清利益，他拒绝进行真正意义上的改革，也为了维护满清利益，他一手造成了庚子国耻，使无数人家破人亡。慈禧是一个为了统治阶层操劳一生的人，他对享受荣华富贵的满清贵族有功，为他们多拖延了几十年的好生活，但对陷入地狱模式的华夏有过，使中国一步步陷入到更深的灾难中，拉低了中国的下限，增加了中国重新复苏的难度。他不是一个好人。